嗨，大家好，我是 Amber， 现在在小港的高雄国际机场。我们今天要去澎湖。澎湖4天3夜的旅行，前2天呢回去哪里？吉贝岛。然后吉贝岛呢有一个非常有名、漂亮、享誉国际的沙滩——沙尾，吉贝沙尾。夏天呢就是要玩水，玩水就要选一个最漂亮的沙滩玩。再来呢就是要去看石户，这个也是第2个重头戏，北邀了神秘嘉宾。本节目终于有一些专业的人员出现了。吉贝沙尾我已经看了非常多年了，一直很想去。沙尾真的很漂亮，又很大片，又洁白干净，很像到了另外一个国度的感觉。后来发现吉贝还有更吸引我们的地方，海上的巨大爱心啊！哎呦，有爱的频道。刚刚行李托运了，没错。有没有东西没带？我在想，最常忘记的就是隐形眼镜。没带哦？没带。可是怎么样？我们已经做近视雷射了，不用带了，耶，好方便哦！我至少少带了3个东西。这次少带的东西是眼镜、隐形眼镜、保养水。我们上个月在诺贝尔眼科诊所做了新一代的 Smart 全飞秒 Pro 近视雷射手术。简单说就是用雷射把近视度数雕刻成透镜，再把透镜抽出来。全新 Pro 透镜的边缘超薄，接近0厚度，可以保留更多角膜厚度，手术更安全哦。手术前先做了一系列的术检，确认角膜的条件，还花了点时间做定位，让雷射手术进行时能自动导航跟追踪。医生，术后还能从事高强度的户外活动吗？基本上来说呢，我们做这个近视雷射手术，它一开始都会有一个伤口。那伤口呢，我们最重要是要避免说它的一些感染。那只要等到伤口好了，水肿呢也消掉了，那基本上你要去从事这些户外活动啊、激烈的运动，那其实那都是完全没有问题的。手术它会不会有什么后遗症，以及它的修复期有多久？是，像是眼睛干眼症，然后或者是会有一些眩光，一开始都会比较明显。大部分的情况下呢，是不会影响到日常生活。基本上来说，隔天呢，我们视力就可以恢复大概是80%，在2个礼拜的时候呢，我们就会恢复到差不多90%的视力。最后那一层视力呢，就是因人而异。那有的时候呢，会到3个月，或者会到半年，那都不一定。手术环节来了，说不紧张是骗人的，但有温柔的郑医生跟护理小姐姐陪伴，帮助心情放松。放空发呆就好。你表现得非常好，很棒，就是这样。你很棒，很勇敢。OK， 辛苦你咯。双眼只花了大概13分钟就好了起来的时候视力还是模糊的，但恢复时间好惊人。当天晚上我们就出门遛狗咯，隔天回诊还是自己开车去的。验光后视力竟然有1.2，术后1周的时间，干涩跟酸的感觉几乎没有了。马上就有沙尾的牌子哦，好漂亮哦，好像鸭舌头。被你讲得很不浪漫。我们刚下飞机，现在马上坐车前往码头，还要再坐船才会到吉贝，走吧。这边啊，要聊什么？再一次好不好？再一次。你不知道讲什么还叫我录，直接来没关系。有。嗨，我们现在要转船了然后我们现在在北海游客中心，这里有一首歌。北海，北海，嘿，游客中心，白沙石坑，嘿，吉贝岛来了！这就是我下飞机后第一次碰到的建筑物。那它这个下面就直接都是枯老石，小心不要踢到，会血流成河。一踏上离岛的那个土地，就觉得好放松哦。没错，时间变慢了。离岛的魅力。赤坎码头，拜拜。
Go。我们刚刚在民宿瞬间换装，因为现在的潮汐非常适合看石户，我们的石户达人已经在等我们了。我们要去用专业的角度看石头。终于见到了离岛出走工作室。我们等一下要去看石户，石户的话是不是有潮汐的问题？对，就是看石户的话，最重要就是要去看它退潮的时间。退潮之后，我们人才有办法去接近它，然后退得够多的话，我们才可以在石户待比较久的时间，也比较安全。基本上就是我们需要有胶鞋、胶盐嘛，然后可能很湿滑难走，所以一定要穿胶鞋，比较不会受伤。对对对，石户好像不能随便上去哦。推广石户的立场，我们是很赞同大家去探索石户。石户它其实有一点私有财的色彩，所以我们去这个石户的时候，我们就是尽量不破坏它，可以走在上面，但是就是尽量不要侵入到石户里面，不要抓里面的鱼。我知道游客中心旁边这里有一个比较观光型的石户。对，没有错，它叫欧阿库，是芋头的藕啊吗？这个很特别，就是芋头的藕啊跟我们这个10颗酒藕的发音是一样，我们不叫鹅，加鹅啊叶鹅啊。对，我们澎湖人不是叫鹅，我们叫藕。好，我们只有半小时的时间，对，快走了，因为快涨潮了，对。像我们现在在这个户湾，户湾就是 C 字形的地方，就是这个每个石户都会有的一个构造。对，以前他们就是发现说鱼有一种习性，就是他们只要碰到这种石壁，他们会顺着它继续游。它就有2种行进方向嘛，一种就是游到里面去爱心的地方，那另外一种是沿着这个湾游出来，它会有一个惯性，就会一样往石户里面游去。对，上面这条路呢，我们叫卡楼。对，蛮稳的。对，它都不会滚，因为走在下面就会把鱼赶跑。现在这个新型的叫护防，对不对？对，没有错，这叫护防。对。然后我们刚刚从那边走过来，这样是不是要叫做脚伸脚？伸脚，太快，我居然讲错。伸脚，好，伸脚，然后我们要面对护防，左边就叫左伸脚，对，没有错，右边叫右伸脚。天哪，太厉害了，这就是好学生啦。石户有各个构造，其实这个构造的名称在我们澎湖各个不同的区域都有不同的名称只是说我们有一些是学术上专门的中文名词，那像这个就我们统称叫护防，但是吉贝这边其实有他们自己的称呼，后把，对，护目石户的眼睛，对。我们现在可以看这个户门，它的水是往外流，所以可以知道它现在是涨潮对，退潮它的水是一直往里面冲，鱼呢会不敢逆流而上。户门的下面还有一个构造叫户定，就它就是石户的门槛。那它其实用一些散石头叠起来，为了增强它的水压。现在看得到，这就是护定。护定让我想到那个装潢的后钉，就是浴室的那个门槛。对啊，就是下面那个坎。刚刚有听到什么叫护定吗？护定就是有2个频道都很喜欢，然后就互相订阅。哦哟，随处都天然游泳池，很想跳下去游泳跳啊！你不是换好了吗？好，我们又来到另外一个石户，它叫裸湾呐。落就是要下来这个动作，然后湾呐就是这个地方是一个湾。对，落在这个湾。对，落湾仔。对。来看一下，它是一个弧形户。对，因为它没有护防嘛，对，所以叫弧形户。吉贝这边可以说是最原始的石户的样貌，因为他们这边本来的石户都是像这样，是一个弧形的样子，特色就是它离岸边比较近，对，但是它捕鱼的功能就比较有限，因为它就只有护湾可以去把鱼赶进来，但是它没有像我们刚刚看那种有护防的石户，它是可以让鱼困在里面的，那种石户可以盖在更深的地方捕更多鱼。我们现在走在这个弧形户，那这里呢又有一块。比较低一点的岸仔就是那个岸跟那个仔，鱼进来的时候，如果退潮，它就卡在那边，更不容易出去。户中户，然后如果买新成屋，你在房间里面多一个更衣室，就是房中房，会藏小三的哦。有这种事情啊？有。现在用石户捕鱼的是不是很少？很少，很多的新型的船只，还有新型的捕鱼的方式，一直慢慢的推陈出新。那石户捕鱼的这种方式，它效率很差。像我们澎湖这边是半日潮，一天是退潮2次，可能2次的机会可以来捕这个鱼。那又有户主嘛，这个石户有很多个主人，所以一整年我可能轮不到几次。那我们现在有船只嘛，有很多各式各样的方式，所以我们都可以随时随地不用管潮汐，开着船
去别的地方捕鱼。现在都主动出击，对，都主动出击，就不会被动式捕鱼。对，现在其实就变得比较像是一个教育跟观光的场域。澎湖的话，就是最后一次更新是609口石户，哇，对，就是现存。像我们现在吉贝这边，光是这个小岛它就有109口。维基百科可以看到说，全世界只有600多口石户，对啊，那澎湖就占了90%，那其实是错误的资讯。哦，这样子。太平洋的小岛叫雅浦岛。哦，雅浦我知道。雅浦，对他们那边就是也有浮潜啊，有海洋观光也很盛行。潜水圣地。对，潜水圣地，它那边就有700-800口石户。哇，那边也那么多。对，他们那边的石户不是爱心的，他们是箭头型的，就比较特别。好酷哦，我也要去看看。尖尖的这样子。今天是术后的第26天，我们恢复得很快。当时术后1天视力回到1.2，3天后眼睛开始不会畏光，5天后眼睛酸涩的感觉消失，1周后就出门工作拍片啦。而这次到澎湖会接触海水，出门前有给医师检查角膜，伤口已经恢复到可以玩水的状态了。没想到在1个月内就恢复原本的生活，我要跳下去玩水啦！哇，好舒服哦，但是好冷哦，哇！动一下。要看食物的一开始的时间是不是大概就是？建议的话就是通常是退到底的时间前2个小时对，出发，然后你到了石户之后呢，在涨潮后的1小时就返回。今天是9点退到底，那你就建议在7点的时候出发，那在10点以前的时候就要回程，这样是最安全最保险。对，有喽，就是有一些水是温暖的。对，还有那个些。我们刚刚对走上去的时候，感觉它已经算崩塌掉了，有一些崩塌。对，你们平常在本岛对不对？对，你们是不是有修石户的行程？对，你看我很会自入吧？可能是亲子或者是小孩妈妈不适合去做一些出众工作，所以我们有否这种轻松一点的，只是到石户里面走走，认识石户构造。那我们当然也有就是否我们的年轻人的，真的要修石户，对，真的要下去要泡在这个咸水，然后晒太阳那边修，感觉很好玩哎。因为这个行程比较辛苦，所以我们这是限定的行程，可以客制化了，就是先联络这样子。对 OK。我们刚刚骑了一段路，来到了吉贝的最北边，是石户群，很完整的石户群，然后比较大型的、比较外海一点的石户也在这一边。现在可以看到这边都有石户的痕迹。那这里有一个比较浅的地方，有白色的沙，就可以走到那个礁石礁盘那边。礁盘的旁边都有石户。那一般游客如果只是来吉贝半日游的，很少会来北边这边，通常都是在南边的沙尾玩水上活动，然后就坐船回本岛了。你如果有空拍的设备，来北边这一边拍，那个画面非常壮观，而且可以拍到我这一次最想拍的海洋之星，真的非常大。那 Amber 找到了，对，现在正在用空拍飞，我等一下给大家看，漂亮吗？很漂亮，它很像项链哎。对啊，Tiffany 项链有没有？而且那个水的颜色又 Tiffany 蓝。它就是刚好盖在有一个凹陷的一个大洞这样。哦。它除了说在我们吉贝这边是比较上等的石户抓到很多鱼之外，它还有抓过金鱼的记录。金鱼？对，听说是2万斤的金鱼，有在日时代有上报纸。我有看你们网站有一个那个册子，没错，是就我们做吉贝石户的所有石户的图鉴。这个我超有兴趣。对，然后因为吉贝岛算是澎湖的被称为叫石户的故乡，就吉贝岛，然后这边都是它密密麻麻包围的石户。外面这些是这个石户的样式，那它的地理位置就是像凹户是16嘛，就可以找16在哪边，16在这边。更详细的画在后面，就我们有它的名字跟坐标。太用心了，谢谢。我把这个石户图鉴就是送给你们，谢谢，你们就可以在吉贝开始去探索石户。可以。石户藏宝图没有藏宝，对。我把宝藏都藏在海上，赶快去找吧。钟罗怪人，不要闹，吃饱了，拜拜。今天谢谢，得到很多，对，期待影片。好，拜拜。今天很谢谢李导出走，然后我们就光看石户这件事情就可以玩很久，因为我看很多旅行
团就是坐船来这里沙尾玩一下水上活动就走了。我觉得这样真的很可惜，有点浪费船票。沙尾就是一个很能够搬上台面的自然景点嘛，然后石户是人文景点，对啊，石户是人文景点，而且也是世界级的人文景点。我觉得跟他们出来有一个很大的优点，因为他们也是就是石户现在比较年轻一代的这个文化工作传承者，没错。然后就好像在听朋友讲一个故事。原本想说石户这个东西要从清朝，然后明治、日治时期，然后离我们很遥远。可是今天这样听他们讲完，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有趣的东西，而且离我们一点都不远，比以前就是认知中的还要更深度一点。经过我们这个世代对这件事情的重视，我觉得可以对这个文化多尽一份力，对，好让它一直保持传承下去。没错，千万不要再觉得只是石头而已。你自己说来看石头，专业的角度看石头，看石头，看石头。吉贝岛的下午呢，就是来吃下午茶，正美不是正甲，旁边有写正甲寿司，里面有生鱼片、握寿司。还有一些汤啊，在地的鱼也有一些日本的鱼，对。这个退潮以后干掉的渔港。蛮神奇的，真的好干哦，好像在放模型哦。2条船卡在一起，他们没有尊严哎，底部都被看到了，底部都被看到了。早安，现在是隔天了。那昨天一个晚上天气不好，早上也不是很好。那现在是退潮，快要干潮了。我们来看另外一个石户，这个叫做半沙仔，应该是这个名字。它是很特别的石户，它的形状很特别。另外，它的护房就是那个爱心有一条路直通它的心脏。那我现在就走在这一条直通它的护房的路上面。这里就是护房了，可以看到那边有一个很大的护井，就是在抓鱼的时候临时把鱼先放在这边。这个护井算蛮完整的，而且蛮大的哦。你现在是企鹅社吗？海女。走吧，这里有一条隐形的沙路，走回去。我们终于回到沙尾了。昨天下午风突然变大，就这样吹了24小时，到今天的下午风变小一点，我们可以来沙尾附近走走。会来这边就是要跟大家介绍，这里也有一个比较亲民的石户，游客来吉贝一定会来沙尾。那这个石户离沙尾比较近，叫粪后门。不是粪尾门吗？粪尾门是以前文献的讲法，当地的一些前辈他说，正确的发音应该用台语念粪后门才对。粪就是米田共粪不是念赛吗？我不知道怎么念它。它会叫粪后门，是因为旁边有一个粪尾仔礁的礁盘，然后那个礁盘延伸出去以后有2个石户。那这个粪后门就在这2个石户的中间。那我会把这个现在停车的这个点放在影片下方。这个石户它的护房就是那个爱心的旁边会有鱼井，而且有2个而且很完整。好的，各位观众，时间过得很快，2天就这样子咻一下就过去了。我觉得这边就是一个被爱包围的岛屿。然后石户经过这样认识之后，我觉得很棒，告诉大家一些小 tips， 就是呢，看石户的时候要在白天的干潮的时间，然后干潮负越多越好，最好是负90以上，它会越出现。当然负越多越好，破100更好，这样越容易探访石户。那我们这支影片呢，大概就是负60而已。另外还有一件事情就是来吉贝，我觉得最好在2级风以下。我们刚刚在沙尾那样子是4级风不舒服，不舒服。这一次呢，我们有小抽奖，那大家就帮我留言什么呢？
井字号，张开双眼，寻找海洋之心。张开双眼寻找张开双眼寻找海洋之心。我们回到那个澎湖本岛了，然后我们现在在红螺村离岛出走他们的工作室。大家来澎湖可以把这个放入行程哦，这里有带很多行程，哇，里面很漂亮耶！你看这里有一个有趣的东西，特别做的弹珠，但是仔细一看里面有什么？石斛。这里有那个给小朋友模拟的石斛。这就是我们前天收到的吉贝海报。我们会挑几个送给大家，然后这是石斛的毛巾，也会有一个哦送给大家。这边是小别针，这2个都会各挑一个哦。然后这个是本岛的石斛，这个大海报也会挑一个。石斛里面会出现的海洋生物。对啊，居然出现过金鱼。有人说要抽奖给大家的，还记得通关密语是什么？张开双眼寻找海洋之心，记得哦。如果没抽到没关系，自己来买。拜拜。离岛出走。没有，我们有花钱买。对啊。因为他们走。对，我们花钱买。